这集的任务基本上就是推出一个挺简单的结论，那就是体积和我写下来吧，状态 B 时的体积比上状态 A 时的体积，而这两个体积的比值等于根据卡诺循环，等于状态 C 的体积比上这个体积和那个体积。那就是 C 的体积比上 D 的体积，这就是我要着手证明的一个挺简单的结论。而且你看看，这看起来还不错。那么，如果你只满足于知道这个结论，那你就没必要接下来看剩下的视频了。我建议你继续看，尽管要算一点数，不过尽管如此，我想它好玩的地方会满足你的，真的。而且，我们就能够更深入的学习绝热过程。那我们开始吧。这整个证明都围绕着这个变化和这个变化，从 D 到 A。那么，根据定义，一个绝热过程就是没有热量的传递，所以绝热过程中我们的传递热就是零。那如果根据最开始的定义，我来解释一下，这里这一步和这一步没有热量的传递。那如果我们回到这里，绝热，我们完全被世界孤立了。所以热量进不来也出不去，所以基本上，如果根据我们的定义，或者热力学第一定律，我们知道热力学能的变化量等于系统增加的热能减去系统做的功，而系统做功等于系统压强乘上体积变化，至少体积变化很小时，压强为常数。但这是个准静态过程，我们可以写下来。压强体积变化很小时，你可以把它看作一个常数，这些都是已知的。现在如果这是绝热的，我们知道这个等于零。如果这是零，我们可以在方程两边加上 p 等于 v，就得到只有在绝热时才能够得到的 dot u。加上压强乘体积变化，等于零。接着，我们来看看我们能不能搞定。我们可以利用这个等式，得到我想要的结果。几集之前，我向你们证明了 U 任何时刻的热力学能，我写在这儿吧。任意时刻的热力学能等于二分之三乘以 nRT。也等于二分之三乘以 PV。好了，如果我的热力学能变了，这边的什么也会变，一定有什么变了。二分之三不能变，n 不能变。我们不打算改变分子的数目，普氏气体常数不能变，所以温度一定变了。结果出来了，dot u 可以写成 dot，让我来换个颜色，dot u 也可以写成。二分之三 n 乘以 r 乘以温度的变化量，这就是为什么我总说，尤其是在所有热力学能实际上都是动能这样的情况下，如果温度没有变，你就不会得到热力学能的变化。同理，如果热力学能不变，你也不会得到温度的变化。那我把这结果放在这里，我会把它带回去。不过，我们先来看能不能对 P 做什么。我们要利用理想气体方程，因为这就是理想气体。假设是 PV 等于 nRT，到了现在，这应该刻在你的脑子里了。那如果我们想解出 P，就得到 P 等于 nRT 除以 V。我们把这些都放到一边，然后把它们代入这个方程。那么 dot u 就等于这些，就是说二分之三 n 二 dot t 加上 p，是这个，加上 n 二 t 除以 v 乘以 dot v 等于零，有趣吧？那么我们接着干嘛呢？我会告诉你们后面的方向，这表示一个很小的 dot t 引起的热力学能的变化。
这表示一个很小的 .v 引起的系统做功。也就是说，你知道每个小小的增量，它们加起来是零。那么我们回到最开始的图，这里的 .v 很小，让我换个更生动的颜色吧，非常小的变化。从这里到这儿，我们的体积会发生一点变化，而这里看不到温度。不要试图想象温度，积分的时候有时要考虑到它，不过我们也会考虑到温度。从这里到这里变了一点点，那么我想看这里小小的 .t， 我想最后要对全部影响绝热过程的作用都进行了积分。那我们来看看能不能简化一下再进入微积分，如果两边都除以 nrt 会得到什么呢？那就除以 nrt， 这个也除以 nrt， 而且我们要对两边都除以 nrt， 那这项抵消了， r 也抵消了，这项这个 nrt 和这个 nrt 相互抵消了，那剩下什么？就剩下二分之三乘上 t 分之一 dot 加上 dot v 除以 v 等于零除以什么都是零。现在我们要对很小很小的 dot t 和 dot v 积分，那么我就把它们换成微积分的符号吧。我们要求一个无限大的和由无穷小的 dot t 和 dot v 引起的，所以我要把这个写成二分之三 dot t 除以 t 加上 dv 除以 v 等于零。记住了，这表示很小很小的体积变化，这是个十分非常极小的无限小的温度变化过程。而接下来我想看看温度的整个变化，我想对过程中的整个温度和体积的变化进行积分。我们开始吧。那么积分从起始温度到结束温度，这个就是从起始体积到结束体积。好了，我们来算一下积分吧。这些在热力学里经常会出现，这些的反导数t 分之一的反导数是自然对数 log t， 那这就等于二分之三乘以 log t， 然后我们代入最终温度，然后是起始温度加上自然对数 log v 分之一的反导数是 log v 加上 log v， 代入最终的体积，然后减去起始的体积，这是微积分的部分，然后这些就等于零，对吧？我是说我们可以两边同时都处理一下，如果一个无穷小的变量等于零，那全部无穷小的变量加起来也等于零，所以这还是等于零。我们由此可以得出什么呢？那我们把绿色这部分重新写成，也就是二分之三乘以上 log tf减去 log ts， 也就是用一下对数的性质，就是 log tf 除以 ts， 对吧？你代入的时候得到 log tf 减去 log ts， 和这个是一样的，而且同理得到 log vf 除以 vs， 代入的时候这是 log vf 减去 log vs， 这可以化简成这个，只是用了一下对数性质，所以这就等于零。现在我们可以对于前面这个系数，我们可以用对数性质，我们不把二分之三放这里，而是可以写成变成 log tf 除以 ts 的二分之三次方。我们继续我们的这个对数变形，我来换一个颜色，对log tf 除以 ts 的二分之三次方乘以 vf 除以 vs 求自然对数，
这真是个累人的证明。好，这就等于零。我们可以得到什么？我们知道 e 的零次方 log 就是以 e 为底 ，e 的零次方就等于这一块，所以这个就一定是一 ，e 的零次方是一，因此差不多出来了。我们的最终温度比上起始温度的3/2次方乘以最终体积比上起始体积等于一。现在这就是我们努力得到的结果，我们就要这个结果。不要忘了，整个推导我们说过，这是个绝热过程，而且我们是从原理出发的，也就是热力学能的定义。然后我们带入了 PV 等于 NRT， 这是 PV， 这是任意时刻的热力学能，它等于1/2 PV。接着我们对全部变量都积分了，而且我们提到热力学能的变化量和系统对外做功的总和都是零，利用对数性质最后得到这个结果。那现在我们对这两个绝热过程应用这个结果，我们首先来看的是这个，从温度是 T1 体积为 VB 到 T2 VC。 如果你忘了，看看卡诺循环那集，这是 VB， 上面这些点的温度都是 T1， 下面这些都是 T2，那么我们的上面这里是 T1， 下面是 T2， 体积是 VC。 我们再看刚才的结果，右边那部分，右边那个过程当中，最终温度是 T2， 我来写下来，是 T2， 起始温度是 T1。 我们是从 B 点出发的，它们的3/2次方乘以我们最终体积是什么呢？最终体积是 C 点的体积除以 B 点的体积，而这等于一。漂亮，这是从这个绝热过程得到的结果。我们假设这是绝热的，又做了一些计算，然后我们带入了起始和最终的体积和温度，用同样的方法，不过这次是从 D 到 A。 那么如果从 D 到 A 最终温度是多少，这样一上来希望不会弄晕你。我们从 D 到 A 最终温度就是最终温度是 T1， 而且最终体积是 A 点的体积，回来，所以最终温度是 T1， 起始温度是 T2。 从 D 到 A 它们的2/3次方再乘以，我把方程拿出来吧，最终体积是 A 的体积，那是过程的终点，而我们是从 D 的体积开始的，而这些会等于一。我们差不多完成了，或许你已经开始双目呆滞了，不过这还是很有趣。如果要形容，它就像你早上刚起来就好玩的数学。我们差不多能把这两个式子连起来，我们可以令它们相等，但这还不够，我们可以对等式两边取倒数。那么很明显，如果取这个倒数的话，那就可以得到这个 T2 除以 T1 的2/2 次方和这边是一样的， T1 除以 T2 的2/3 次方，对吧？那只是倒数，两边都取-1次方，那这个也是取-1次方，就是 VB 除以 VC。 如果你取一的1次方就等于一，这还是等于一，同时也等于，我们可以说等于这边的等式，也就等于 T1 除以 T2 的2/3 次方乘以 VA 除以 VD。 现在呢，它们相互等价，它们是相等的，都等于一，彼此相等。这个和这个是一样的，T1 除以 T2 的2/3 次方 T1 除以 T2 的2/3 次方，这俩抵消了。然后剩下的是什么？我想你看到终点线了，终点线就在前面。我们得到 VB 除以 VC 等于 VA 除以 VD，
这还不是我们想要的结果，还得经过一点计算才可以，交叉相乘，就得到 VB 乘以 VD 等于 VC 乘以 VA。现在如果两边都除以 VB 乘以 VC， 我们还是换个方式，两边都除以 VD 乘以 VA。能够得到什么呢？这个抵消了，这个也抵消了，最后剩下 VB 除以 VA 等于 VC 除以 VD。 这就是我们想要证明的结果，就是 VB 除以 VA 等于 VC 除以 VD， 而这就是从绝热过程的定义得到的，也就是热量传递为零。然后我们带入了我们的方程，或者说是我们的热力学能变化量的定义，热力学第一定律，就是如果热力学能发生了任何变化，它一定等于系统对外做的功，或者至少是系统做的负功，如果你把它们加起来就得到零。然后我们用了几集前的一个结论，我们讲过任意时刻的热力学能等于二分之三乘以 nRT， 所以热力学能的变化量就是这个乘以 dot T， 因为温度是唯一可以变的。然后我们对温度的和体积的变化由始至终进行了积分，随着这条线移动，随着这条线的变化我们进行了积分，而这积分一定等于零，我们最后得到这个方程。接着把它运用到两个绝热过程当中，从 B 到 C， 从 D 到 A， 于是就得到这些结果，我们到达了终点线，下期见。